海瓜子啊！哇，你看这海瓜子。哇，这个我的场你拿去塞，分工合作，这样快一点。好，等一下哦。好多不？哇，全部是哦。这个挖的爽啊！跟那同龄。哇，这个好玩哦。行了，拿去塞它。哇，跟别人搞要这么多。哇，这么多。拿上去要不？哇，好多啊，全部都是。来，拿去晒它。哎呦，这个海浪！哎呀，啊，这海瓜子遍地都是啊！小曼，过来把这个拿去塞了。这样抓的爽了！哇，都是海瓜子，哇，一大堆哦！哇，这样抓过瘾啊！小曼够吃了不？要不我回去了。挑了，没什么石头，都是小的多。反正你挑小的吧，我切完这点葱花就可以了。来一点点酱油。哇，这一盆够吃了。这个肉小是小，但是感觉这一盘我就能吃完它。好香的。